给大家脱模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我好喜欢，然后给他放了个小包包，这名媛出场必须必带小包，然后看书啊，没事，放的都是名媛，名媛的感觉。哎，看这个里头有点那个闪粉珠光，我里头加了点珠光粉，哎呀，我好喜欢这个。啊，给你们看这个，现在都有姐妹订圣诞款了，知道吗？你看给他整的，哎呀，我好喜欢这个小苹果，里头放了这个小闪片，这个娃真的好适合圣诞哦。对，圣诞款得提前订，起码要提前一个月订，因为我工期就是这么久。哎呀，再给你们看一眼，这花木兰就不用多说了，这花木兰都已经拖了很久很多遍了。还有这个狮子座，这两个就一直都是王者出击。然后这个给你们看一眼，这个姐妹她想做大一点的，其实正常就够用，但她想做大一点的，然后就给她做了个这么大的，就有种游乐园的感觉吧。然后拖一个小猫咪，这就简简单单，这个姐妹她想要这种简单一点的。后面放了一个猫的盘子。再给你们看一眼我的这个史迪仔，这史迪仔我真的超级喜欢，跟你们说姐妹们，史迪仔简直要是新一代的王者。